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来关注一下哦，这个川普啊。因为不是最近大家在吵说，马斯克跟卢比奥啊，这个在川普面前，好像发生激烈的争执，还让川普出面调停哦。那事后川普讲说，没有这件事情，就是假新闻啊，两个人明明就很好。但不论这个实情为何，现在好像这个马斯克跟卢比奥真的是联手啊，对准了谁呢？对准了波兰的外长啊，就讲说针对乌克兰星链的问题呢，马斯克他在 X 上面宣称哦 ，SpaceX 开发的星链系统哦，是这个乌克兰军队重要的力量，如果我关掉它，他们前线就会崩溃。那波兰外长就不以为然啊，甚至还讲说，你这是在威胁吗？在 X 上面回复哦。那他说，这个乌克兰的星链计划是由波兰的数位部出资，每年的费用大概是$5000万，还没有等到马斯克做回应哦，结果卢比奥突然站出来，就是一致枪口对外啊，就开始为这个星链计划来辩护，在 X 上面这个回应了这个波兰外长，说没有人威胁要切断乌克兰跟星链的联系啊，要说谢谢哦，他们很在意有没有说谢谢这件事情哦。那因为如果没有星链的话，乌克兰早就输掉这场战争，那俄罗斯人现在就会出现在波兰的边境，这样子呛乌克兰的外长。那马斯克后来又补充啊，讲说，现在其实是不论对于乌克兰政策有多不满，但是呢是不会关闭星链这个设备，也不会把它作为筹码的。可能外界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声音哦，所以马斯克赶快出来解释一下。那再来看看这个川普的讲法，他说没有人比我对俄罗斯更加的强硬啦。他说呢，这个周日的时候搭乘空军1号返回白宫时候，有记者这样子提问嘛，是否会考虑恢复给乌克兰的情报提供？他说是的，我们会正在准备，也准备这么做哦。那的确，美国暂停提供情报之后哦，俄罗斯就弹袭乌东，至少造成了22死。川普的讲法是说，这个是反正普京做的事哦，其他任何人也都会这么做。但是的确，现在乌克兰在库斯克这边的这个军情是不太妙。库斯克就是在俄罗斯境内，就是乌克兰反攻的这一个地方。现在目前面临到这个补给线恐怕会被切断哦，而且大概3/4的前线都已经被俄罗斯给狂攻包围，看起来现在要么就是要选择撤退哦，要么这一张牌恐怕就是没有办法继续保得下来。那乌克兰的军队现在考虑要撤军，由于呢俄罗斯已经突破了关键的防线，而且破坏了供应链，所以现在大概有1万名的乌克兰军队面临到被包围的危险了。所以这个战情看起来对于乌克兰比较不利。泽伦斯基现在打算最后一搏。川普在接受福斯专访的时候，他再次炮轰了泽伦斯基，说：“收到这个美国巨额的援助，不知感恩。”在拜登期间，乌克兰就像是从这个婴儿手中拿走糖果一样轻松啊！就说这个拜登给钱给太松了。那美国总统川普他其实私下表示，即使华府跟基辅签署矿产协议，那也不足以促使美方恢复对乌克兰的援助和情报分享。他还是希望就是这个泽伦斯基态度转变，甚至呢他还加码了要求。我们那时候讲说谈判桌上破裂，恐怕接下来乌克兰让利更多，现在果然是如此哦。不止矿产协议，现在必须要割地，然后甚至呢就是要举行大选，也就是他要卸下总统的职务来换取美国接下来协助和谈。那泽伦斯基接下来是要去到沙烏地阿拉伯，那究竟能不能谈成呢？大家还在关注当中。那我们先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我现在美国跟乌克兰矿产协议是让美国有一个理由来跟俄罗斯接触了，事实上接下来是停火，然后最后才有和平协议嘛，其实美国川普我觉得他头脑是很清楚的啦，你不要以为他好像只是要揩油啊，趁人之危跟人家要矿产，他是要这里得到一个理由，然后派美国的矿产商到乌克兰去挖矿，然后顺便就派保安部队去嘛。我觉得他的想法就是这样，然后就这个开个头，然后就要去跟俄罗斯协商啊。可是他认为乌克兰基本上对和平条件的部分根本还没有准备好，所以事实上不是只有矿产的问题啦。事实上那天那个泽连斯基离开的时候，
我觉得川普心里大概有个谱啦，就是矿产协议你最终还是要签的啦。可是他讲了一句话，他说等你准备好和平的时候，你再回来。那讲的就不是矿产嘛，讲的是第二停火嘛。那直到今天，他仍然认为泽伦斯基没有准备好，因为你想一想嘛，如果泽伦斯基没有方案，那川普怎么跟俄罗斯谈？他一定要手中有乌克兰的方案，对，我才有办法跟俄罗斯要东西嘛。所以比如说，因为现在坦白说，俄罗斯跟乌克兰的方案都不明朗嘛，那俄罗斯干脆就第一时间把那个条件都讲得很硬嘛。在沙特阿拉伯不是那个拉夫洛夫就跟卢比奥讲得很硬啊，说那乌克兰就投降吧，那5个邦我们都不会退了，包括克里米亚然后要去纳粹，对不对？对，然后不可以参加北约，那这个乌克兰当然不可能接受嘛。可是这个就是俄罗斯第一时间开的条件，所以这个就已经开始进入谈判互动了。那美国就是希望你签矿产协议只是啥意思啦，就是你总要带个礼物给我啊，那接下来你要告诉我你的方案啊，所以他就提了嘛，割地啊，办选举啊，我认为这个办选举是可有可无啦，是威胁他用的啦，就是现在选举保证你选不上这个基本上还是在威胁他那我觉得泽伦斯基还是没有方案那至于新链现在传出很多种说法啦，因为俄罗斯当然就在美国终止军火，然后暂停那个我们所谓的那个战场侦测的那些卫星，美国都停了嘛，只剩下新链那俄罗斯就趁机会猛攻了嘛，所以昨天就死了22个人，而且库尔斯克眼看就要被包饺子了，那接下来会蛮惨的所以乌克兰就传出各种谣言说他们打开新链的时候，很奇怪，俄罗斯的滑翔炸弹就来了。他们的暗示就是马斯克，你这个可恶的家伙，你是把新链的参数给俄罗斯啊？我觉得可能不是这样啦，可是现在两边不信任嘛我昨天还看到那个光荣乌克兰那一群人，然后在这个 Jellyfans 他们在司法这边刺 Jellyfans 的照片乌克兰人现在非常痛恨 Jellyfans 跟马斯克嘛，所以就有关他们非常多的谣言就说，怎么我们新链一打开我就被炸？马斯克你是不是跟俄罗斯有勾结之类的？那马斯克就说我绝对没有那波兰也出来讲话因为乌克兰的新链是波兰送的，那个是用租的啦，那年租费要付5000万美金，那所以波兰他现在就讲说，你如果让乌克兰不能使用新链，你就是违约因为是我租的对可是这里面我认为是有点罗生门就到底是怎么回事，不知道。好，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其实马斯克一开始发那个文的时候他并不是要怎么讲呢？要说他自己这个对乌克兰多好。他前面讲的一句话是很重要，他说我事实上我用这个我跟川普1对1的我跟他在俄乌战场有过什么？他说有 physical combat， 有实际上的接战有物质上接战。他说呢，为什么他这样讲呢？他说因为我的新链计划是整个乌克兰军队在战场上的怎么样主心骨backbone， 他说是主心骨然后他说如果我把新链关闭的话，那整个乌克兰军队的前线会崩溃，他用 collapse， 他就写了这句话。其实我认为他讲的意思就前面就说，你不要以为我们都对乌克兰、对俄罗斯很好，我自己就跟普丁两个这样，用我的新链计划跟他有什么样，有这个physical combat， 有这个实际上的接触所以就是被断章取义了。那结果没想到乌克兰这个外长不晓得是不是
哪根筋不对，他居然跳出来，这个外长跳出来说，哎，这个钱5000万是我们出的，然后呢，你这样子去怎么讲呢？你去威胁一个被波兰的外长跳出来然后他说这个钱是我们波兰出的，5000万美金是我出的，你那个新链，然后呢，你去威胁一个被侵略的国家，这个道德上是有瑕疵的，而且呢，如果说你这个继续这样下，我们波兰要考虑换承包商，就是我帮你新链换掉的，结果立刻2个人回应。第一个，马斯克，你猜回应的多强烈？你知道他用什么？他说，他怎么说？Be quiet， 闭嘴。然后他说 ，small man，small man，他说小人物。他说你付的钱只是整个成本的非常小的一部分。然后呢，新链是不可替代的。更妙的是 ，Rubio 出来。Rubio 说：“你先说谢谢你，对我告诉你，如果没有 Starlink 的话，俄罗斯军队今天就会出现在波兰的边界。对。现在欧洲这些外长自己要小心了。现在美国人可没有对他们那么客气你要咬他一口他怎么样？他把你骨头都吃了。现在。”昔日的美国小弟波兰现在也上演这一出。他不讲什么，他不是小弟的，是小人呢，small man。好的，好，来问赖老师。那个小人跟那个我们中文的小人的意义不太一样我们的中文的意义里面，小人有道德上的问题然后是 small man 是比较讲的是物理上的，这是芝麻小芝麻，你干嘛？这样的一个人还有手势的是吧？不太一样我们不能够翻译的时候发生错误，避免你的误会。对，明白了。我个人是这样认为的，因为欧洲的伽利略还不够强大，那欧洲没有真正有意义的星链的这个能力所以确实，如果马斯克停止供应欧洲星链的话，或者是停止供应乌克兰星链的话，乌克兰的战场真的是会全线崩溃因为他等于是瞎子聋子什么都看不见听不到，那他根本不知道这个俄罗斯在哪里，也不知道他的这个机器要怎么去藏他完全不知道了。我觉得这场战争就打不下去了确实这个马斯克是最重要的关键地位但是问题就在于马斯克并没有这样做所以乌克兰是栽赃抹黑，而乌克兰的这个栽赃抹黑，马斯克对于乌克兰没有好处，绝对没有好处。那为什么会突然间这段时间乌克兰被攻得那么惨？我觉得这个最主要的还是这个 CIA 局长自己也承认，从2月28号，那泽连斯基跟川普吵完架以后，美国就已经开始在考虑断掉他们的情报资源。那这个是属于官方的，不是星链的是属于官方的情报资源。果然，大概在3月5号至迟到3月7号就停了。而且英国说我愿意提供的时候，这个美国就警告英国，你试看看。后来估计英国也就没有提供了。那后来提供的是谁呢？法国，因为法国本来在国防上就不依靠美国，所以法国有提供。可是法国的能力不够强大，只能够覆盖美国，补足美国不到1/2的能力。那在这个情形下，乌克兰这场战争根本没办法打，所以兵败如山倒目前的情况非常的艰难那我想观众朋友也这段时间看到俄国的释放出一个讯息，他们从油管就是油气管道走了大概潜伏了15公里左右，然后花了潜伏了4天进行突击的时候，收复了一大片的这个库尔斯克的土地。现在乌克兰的军队被压缩到最小的一块地，甚至连后退的通道很有可能都被完全切断了。那目前估计乌克兰当初投进去的兵力至少3万人以上，现在残存的可能不到1万人。那也就是说，整个全军被歼灭的可能性不能排除。我个人是这样认为，我觉得现在目前美国跟乌克兰的关系已经倒退到2国的谈判竟然要选择到沙烏地阿拉伯的吉达去谈判，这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哦。各位现在想一想，3年前的时候，乌克兰跟俄罗斯爆发冲突，那段时间泽连斯基乌克兰
在西方世界是什么地位？是英雄啊，每个人争相去膜拜啊，好碰碰他的脚边，拉拉他的衣角，都觉得啊这个很光荣哦，荣耀到不行。那泽连斯基到白宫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尊崇的地位啊？结果你看，一个架吵完了以后，现在美国跟乌克兰的谈判竟然要选择第三地，而这第三地竟然是美国跟俄国谈判的第三地，这代表美乌的关系倒退到美俄的关系。乌克兰的情况是非常不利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人家主要是。好，加拿大现在不是杜鲁道啦，换了新任的总理哦，他是59岁的加拿大央行前总裁兼政治素人哦，但是他是对于川普相当鹰派，他叫做卡尼，他直球回应了川普一再威胁要并吞加拿大为51州，他说美国加拿大一边一国这样子喊哦，加拿大永远不会以任何形式或方式成为美国的一部分哦，所以他就认为说这是在挑衅，我们加拿大人永远准备好迎战哦，已经跟这个川普宣战了。那现在看起来呢，因为呢，他也是第一位这个担任加拿大跟英国2个 G7 央行行长的人哦，所以呢，他的经验来说的话，很多人觉得说，他应该是会对于川普是有不一样的一个气象，不会像是杜鲁道那个样子哦。他也曾经表示说，支持美国实施对等报复性关税，同时提出促进国内投资哦，批评杜鲁道任内让这个加拿大的国家经济疲弱。那接下来呢，可能在他领导之下，加拿大自由党也有望重新起步。他这样子杠上美国，说不能让川普得逞，就说美国想要我们的资源，想要我们的水源、土地跟国家，川普就是在攻击我们加拿大的劳工。那所以不能够让他得逞，所以展现出来对于这个美国强硬的姿态啊。那的确现在看起来美国内部的动荡哦，白宫传出一个消息哦，美国特勤局发言人讲说，在美国当地时间9号凌晨，有一名男子出现在白宫附近挥动枪支哦，随后特勤人员就跟他们就发生了武装冲突，特勤人员开枪射击，但目前伤势未明，所以现在目前好在是说川普没有在这个地方，他去度假了。那华盛顿的特区的警察也在进行相关的调查，但是因为美国现在内部的这个混乱跟关税状况，看起来是不是有可能美国经济要出现衰退呢？那个美股一直跌，道琼还一度跌了这个400多点哦，所以看起来这个接二连三，我们好像都一直听到美股一直跌、一直跌、一直跌这个消息都没有个尽头啊，是不是美国的经济要面临到过渡期呢？主持人就问了这个川普哦，就说是不是美国今年的经济要陷入衰退？川普是讲我们正在做一件大事哦，把财富带回美国，这需要时间。那长远来看是对我们有好处的哦，那不能只盯着股市在看。另外呢，这个史坦福大学的这个经济学家就讲，他说他越来越担心哦，川普正在导演一部慢动作的经济恐怖片哦，也就是他非常不看好接下来美国的经济可能会陷入5年来的首度衰退。那马斯克呢，也是一直在这个美国国内哦，一直在掀起一波又一波的浪潮。今天呢，有一个大事情是登上了国际版面，就他们发现到说，原来之前哦，在拜登任内哦，华府有签非常多的虚假合约哦，总值达到数千亿美元。那根据这个福斯新闻的这个报道，他说这是美国传统基金会下属机构发布的一份报告发现，美国前总统拜登签署了大多数官方的文件都是用自动笔签名哦，自动笔签名它就是不是本人签的，那所以它看起来字迹是有一些不一样，也就是谁控制了自动笔，谁就控制了总统。他们现在目前正在收集他所有任内能找到所有签名的文件，那这个是不是代表说这个有可能很多的这些钱是这样莫名其妙就被花出去了，是有其他人来控制了这样子签约自动笔签名的方式。今天的微博热搜的第7名也是这一条新闻啊，就说哇，就发现了数千亿美元的假合约，看起来马斯克是打算要把这个民主党整锅给端了，那美国恐怕内部又要更乱了。我们来请教一下亮哥。这个
我们叫川普衰退了啊。我事实上我大概上个礼拜也是在这里讲过嘛，就是川普衰退搞不好是故意的，就他嘴巴不是这样讲啊，可是实际上他乐见。为什么呢？因为川普他一直想要降息啊，那降息，那联准会反对嘛，因为联准会认为降息就会通膨啊，所以他一定要衰退。衰退就是让各种经济指标下来嘛，那他就可以降息，那就可以让明年的美债的利息少付一点，因为明年有人估计美债的利息可能有1兆2千亿。那美国的一年的税入也大概就只有5兆，那国库开支是7兆，而且你要知道，川普接下来还要送到众议院减税案啊，所以他的国库收入搞不好还小于5兆，所以你想一想，他手上还有多少钱？那岂不是都举债？那你要花7亿耶，所以你没看那个马斯克都用那个砍刀在那边一直砍，对不对？他砍到跟那个卢比奥发生冲突不是？然后川普跟他说：“你不要用砍刀啦，用手术刀啦，对不对？因为他如果不用砍刀啊，他没有办法迅速降低联邦开支啊。所以我跟你讲，他现在就是有很多动作一起做哦。就是第一个，我联邦开支要减少，哦，这个是支出的部分，可是收入的部分，你公司所得税要降对不对？哦，那这个部分又冲突。那美债的利息攀高到1兆2千亿，这也是冲突，对不对？所以他就想方设法，再想要去联合沙特阿拉伯跟俄罗斯把那个国际油价给降下来。哦，就至少你通膨不要有那么大的压力嘛。因为他4月2号还是要公布对等关税啊。所以你看，你不觉得一团乱吗？对，我这样讲，你是不是觉得很乱，对不对？而且他还翻来覆去。对加拿大、墨西哥一下这样，一下这样，一下这样。我跟你讲，我认识了好几个投顾的分析师，他脑袋都快炸了，他不知道怎么分析啊。联准会也不知道怎么办哦。而且我上次还看到一个数据，就是美国各个部门的失业啊，结果没想到排名第1是联邦政府，联邦政府1个月就少掉了将近2万人。这个是的，没错，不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啊？所以我认为川普真的心里面有一种想法，他认为我先衰退，然后在后面再把它救上来，可是经济不是你想控制就可以控制的，可是问题就是通膨来了，他无解嘛，那他想要降息，联总会不愿意嘛，然后你后面还有关税战，关税战也是会带动物价往上的哦。所以他这里面他真的想不到别的办法，所以就在想说，干脆给他衰退，可是不能讲，不能讲啊！你看美股已经跌多少了嘛？其实还跌的不多，跌7%而已这个距离衰退的定义还很远，衰退的定义是25%，对，还没到所以买美股的小心一点。亮哥开始了，好，来问一下谢老师。现在加拿大选出来这个新总理啊，卡尼还没正式上任，因为他是先选加拿大自由党的党魁。因为杜鲁道说，那我就吃党魁。为什么吃党魁？因为当时所有自由党都逼着叫杜鲁道下台，尤其他在美国的这个强大压力下丧权辱国，而且连面子都没有，被人家羞辱。所以他就说在自由党强大压力下，然后他们的这个民调又低给保守党在20%，所以杜鲁道就下台啦。他就说我先辞先自由党的党魁，然后昨天选举出来结果就是曾经担任过加拿大央行行长，而且更妙，他也当过英格兰银行的行长，所以呢，他做过英国跟这个加拿大2国家的这个央行行长，那他是一个生意人。生意人，他其他时间没有当乡长，他就是在这个投资银行这一带这些行。那他这次参选出来是，说实话，他是政治素人，他也说我就是政治素人。而且他以什么自豪？他说这些跟我选举的都是职业的政治人物，只有我是政治素人。而且现在要真正能够对付川普那个政治素人，他没有说他政治素人。他跟我一样商人出身这我有办法要对他强硬。
那你知道他现在在这一次自由党选举里面，他的得票率几乎是囊括所有的票，8.9%、185.9%的票，他的另外一个跟他竞争最厉害的那叫方慧兰，那去年10月的时候，应跟杜鲁道闹翻了，结果就是因为他辞职，他是副总理兼财长辞职，才造成整个自由党里面一片的倒这个杜鲁道的身，就他这台选举输了那么多，方慧兰，那所以就变成这一次这个现在这个新首相他是高票当选自由党主席，可是呢，自由党现在他在这个国会没有超过半数，没有超过半数，那他是少数执政，那另外一方面呢，他的票数跟他差20票左右的这个席次是保守党，可是保守党在前一阵子的民调高于什么？自由党，高2成民调，所以呢，现在就变成这个新的这个总理卡尼亚，他什么时候要进行国会大选？让他除了就是接替杜鲁道当选总理，做完杜鲁道的这个剩余不多的任期，还是他一鼓作气来进行大选，把他自己得到全加拿大人民的支持。他有没有机会？有机会，因为加拿大现在是国难当头国难当头，挤这个全国都怎么样？都怀忧丧志差点怀忧丧志了。像这样子一个强硬，而且是一个政治素人他是占有优势。不过他到底要怎么做？我们等他正式上任以后看他第一招要出什么。好，来请教赖老师。这位加拿大的新总理，他首先要击败美国确实，因为不管是杜鲁道或者是我们这位加拿大的这位新总理，他们的估计都认为，川普确实是有意愿，而且真的是想要并吞加拿大他认为所以他的就职演说里面就谈到了，他对加拿大的水啦、土地啦、人民啦都还有资源啦都很有兴趣，所以等于是他也间接的承认了美国要并吞加拿大，所以他要击败，让这个川普的企图心不会获得现实不会实现。同时他要争取要获得川普对他的尊重，就是加拿大要获得尊重，所以就不能够当这个跟随者不能当哈巴狗，像原来的杜鲁多这样子一种去讨好川普，那就必须要跟川普在硬碰硬的过程中来获得尊重。但是呢，他还是要进入谈判，因为他有在演说里面特别谈到，还是要用谈判来解决。可是要怎么谈判？那一定要是获得尊重的方式来谈判，所以就是一定是硬碰硬。而在这个硬碰硬中，到底是相互的加码走向恶性循环，还是会有转圜的余地？那就是要看怎么去操作了。那也就是怎么去应对危机。所以他一直强调，我有2008年亚洲这个金融风暴的解决危机的这个能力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很值得看因为加拿大好久以来没有出现这样的一款总理了因为我们看到杜鲁多长期以来都当一个小哈巴狗然后摇尾巴，然后跟在那个美国，不管是拜登不管是第一任的川普的时候，哇，那尾巴摇得很厉害就孟晚舟就这样子逮捕了，违反联合国的所有的国际公法，违反人身自由，违反这个加拿大人长期以来主张人权的这个他完全违反，这个就是杜鲁多，哇，那尾巴摇成这个样子这个就是在川普第一任的时候，第二任的时候拜登你看还是摇对中国大陆莫名其妙的就课电动车的关税100%那也就是跟着拜登在摇，川普上来了以后，继续摇刚履税也要莫名其妙的课然后你看摇到最后自己黯然下台，这个网红的杜鲁多下台一鞠躬了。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新任的这一位学历很显赫的这一位加拿大的新的总理，哇，他学历真的很显赫从哈佛到牛津这不得了。好，那我们看看这位能不能够率领加拿大跟美国人对抗。我觉得这个川普来讲，他始料未及了，所以他现在坦白说有压力了，有痛苦了。因为亚特兰大，我们刚刚我们所谈到的这个经济状况的不理想，亚特兰大的这个联准会已经说了，本来预估第一季的时候是应该经济成长2点多的，结果是负成长2.82。你看从正成长2点多到负成长2.82，等于是5个百分点。就这样子一个情形下的时候，
那很明显的，等于是美国第一季的表现很不好，失业的情况、通货膨胀、股市跌，然后它的进出口的贸易都开始出现问题了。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大使谢文吉，翟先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现在美国是不是对台打模糊战呢？首先先看到这个解放军他们现在目前讲话，就民进党拿百姓的血汗钱买武器不过是螳臂挡车啊，所以这个不要再去把这些血汗钱去给洋主子那边买武器了，因为民进党一直把美国当爸爸嘛。那吴谦就在讲说台独分子闹得越欢脖子上的绳索就会勒得越紧，头上的利剑就会越加锋利所以看起来中国大陆对于台独的喊话是一波接一波，越来越严厉了。那另外我们看自由时报独家专访了 AIT 处长古立言，他就讲说呢，想要对美国有所怀疑的人士说，可以请大家来看看过往美台关系有多强健而且台湾的重要性不只是对美来说，对全世界来说也都是如此啊。那是怎么样的强健法呢？因为亮哥在上周在我们节目上面有提到说，有听说是不是美国要求我们的兵役要延长为2年？那美国国务院是讲说，现在是不对私下沟通发表评论那美国仍然致力于强化台湾的自卫能力以因应面临到的一些威胁。国防部、外交部现在目前是否认这个国防部长顾立雄对此表示说，目前没有相关规划。外交部是说呢，未曾接获此类讯息那有若干的名嘴散播假讯息这样子来讲亮哥嘛，那带风向负面陈述台美关系，外交部表示遗憾那但是现在看起来这个外交部、国防部否认，但是会不会没有跟你们接触呢？因为我们都知道现在赖清德掌权嘛，会不会是直接跟赖清德那边沟通呢？总统府有没有接触过？目前不得而知。那美国国务院这个不对私下沟通表示评论，但是并没有直接否认所以怎么知道美国讲的到底是不是真的呢？那再来，这个美国的准国防次长也提到，一旦第一岛链发生冲突美军潜舰至关重要。如果透过澳美英三方安全伙伴关系向澳洲出售这个攻击潜舰，很疯狂，会削弱美国的战力。他的意思是说因为现在澳洲他们要买美国的这个潜舰，就是美国他们可能现在在用的制造出来的这些潜舰那等于说美国他的战力就是我要分给你，所以他说这样不能我们不能够卖给澳洲那不利于美军协防台海所以他们说这万一这个台湾出现什么冲突的话，没有办法在适当时机点出现在适当地点。但事实上呢，其实我们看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司令史密斯他就讲说，美国的2栖战舰不足严重性已经濒临到临界点了，这个问题至少要10年才能解决。那如果美国未来跟中国大陆发生冲突这个问题可能会加剧也就是现在因为美国他们自己生产这些潜舰的速度不够快，所以他们那时候才说要卖给澳洲的话，要用他们自己现在在用的一些现役的退役这样子卖给他们所以这就是他们现在事实上目前面临到的状况。美国的海军是不是他们这个造舰速度或是海军现在已经出现了一些根本性的问题？海军的代理副部长，美国的海军代理副部长说，美军必须在中国大陆可能在2027武力犯台之前解决他们现在目前海军面临到的问题。那再来中国大陆现在要跟这个伊朗还有俄罗斯进行一个联合军演，中俄伊站在一块儿这恐怕是美国最不乐见看到的一个状况。这个安全纽带2025联合演习，大陆国防部也在9号的时候宣布将会在伊朗附近的海域来跟这个伊朗、俄罗斯一起来举行联合的演习。那解放军的海军将会派遣1艘驱逐舰跟1艘补给舰来参与。环球时报有提到就是大陆国防部的官微上面有公告中俄伊3国的海军将会是在3月上旬到中旬来进行这样的联合军演。那你看看这个川普不论是对待这个伊朗或是对待乌克兰都很强硬态度动不动就叫人家2选1。
比方说乌克兰，乌克兰就是说，你要么就是启动呢这个矿产协议，要么的我就是不给你军援，这也是2选1。伊朗的话也是说军事干预或是签署协议2选1，但是他同样的口吻，敢这样跟中国大陆说吗？而且现在中俄伊也这样子站在一块了，恐怕美国始料未及吧？还是说早就料到也没办法呢？我们来先问一下亮哥怎么看？事实上，当初那个义务役1年啊，蔡英文政府也否认了2年多啊，后来才承认。亮哥都是先知了，也不是啦，我们绝对不是先知啦，因为美国真的军方他们在美国都在讨论嘛，说1年役是不是有效战力啊？这个坦白讲啊，事实上美国现在这个新的国防部副部长这个 Kobe 他是一个不太会讲假话的人啊，他主张什么他就直接讲出来了。我也看到他在 X 里面跟台派在那边辩论。台派哦，他说你们都是假货啊，他又说你们都没有严肃对待你们的军力啊。Kobe 这个人其实讲话是很直的啦，所以我们这个绝对不是我自己梦到的，不然国务院直接否认就好了嘛，表示国务院。美国国务院或者我们说军方啦，这其实不是国务院啦，就军方啦。军方内部确实有不同的想法。那顾立雄这个回答也没有不对，因为确实美国还没有变成决策，就是说要台湾做啦。事实上，因为我记得那个义务役1年那个事情，那个苏焕智那个时候还在跟大家打赌了，说100%不可能，后来还是成真了。就那个事情，小英纠缠了很久。那小英就是确定说，我第2任才要做，因为我才不用连任所以我认为赖清德在第1任，他不敢对这个问题做决策了，要拖过这一个。年轻选民要跑光了。那可是赖清德如果当选第2任，他确实有可能做，也就是2029。不就是跟蔡英文一样嘛？蔡英文那个义务役1年也是最后在第2任才做决定嘛。可是这个意见，事实上我讲白了啦，美国有很多人是根本就要求台湾要类比到以色列了。以色列是男女皆兵他只当1年吗？然后国防预算多少？美国人就认为以色列的国防预算是 GDP 的5% 啊，所以他认为台湾3% 太少啊，他认为台湾的危险程度跟以色列差不多啊。所以我跟你讲，我这个人讲话绝对不是自己掰的啦，我们是有所本的啦。那至于外交部，我懒得跟他对话啦，因为外交部的讯息向来都最慢的啦。这个反正他也不管军事啦。而且我们外交部还有一个次长叫吴志忠啊，他多忧虑川普当选啊，忘记了 The Hill。美国那个国会山庄报怎么写吴志忠的？说他好担心川普当选啊。后来外交部还出函否认说他有这样讲。所以这外交部在干什么，我们都知道啦。我这个对外交部我也没有兴趣啊。这个反正外交部本来就是专门做白脸用的这个事情是攸关台湾的战力。所以消息一定是直接到国防部、国安部、总统那边。那美国我认为这个会逐渐形成一个氛围了，目前还没有，可是已经在讨论了，这是事实。那 Kobe 你看 Kobe 都讲大白话啊，美国你这个时候派澳大利亚潜舰干什么？澳大利亚距离真正的战场那么远，澳大利亚就整天在幻想它可能是战场，根本没有人对你有兴趣，好不好？你那么远，对不对？那可是大陆都去那边绕了。不，可是那个不是真的，因为你来这边自由航行，我就来你那边自由航行，那是因为他自己缴获嘛。不然你到南海到东海干嘛？如果澳大利亚只在印尼附近绕，大陆不会理他啦。可是就是我觉得 Kobe 就是一个很实际的人，他就说美国的造舰能力这么有限，你还要把你的少量的潜舰优先给澳大利亚，为什么不给美军自己？因为东海、南海都用得上。我觉得他就是一个很实际的人所以我觉得类似的，
比较实际的看待台湾的军力，这种意见会越来越多了。比如说明年我们的国防预算一定会面临极大的压力，他就是直接要求你要加到5%啦。那我们很可能就会用特别预算处理，就是6000亿再加上去，变成1兆2。那什么项目美国都可以接受。科比的用语就是，请台湾要建立一支严肃的军队。他认为你跟玩家家酒一样，就这样。好，来请教介老师。其实美国国务院这个回答基本上就是说已经在进行私下沟通了嘛。这个要不然不会这样子讲的我对私下沟通不发表评论。此地无银300两。我就在想他为什么要公开承认有这件事，已经进行私下沟通。其实他就要借这个机会，就要先要预知了，已经要预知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话基本上讲出来的话，林佳龙还会在那边这样讲，我觉得是实在就是说再次证明，从林佳龙到这个吴志忠这批人根本就不是在搞没有外交的专业。外交专业有一点是很重要，要听得懂别人话的意思。他连这句话他都不会这样懂。我们只要我们考过外交特考的人一听就说，他承认他承认有私下沟通。我们要想的时候，美国为什么这时候要把这个态度这样子就这么快表达出来？可见他有急迫感。要不然他没有他就否认，要不然即使有他不想让你知道，他也否认。对，所以这个是很清楚的。那就是在准备要希望你能够怎么样接受兵役2年制嘛。而且照美国对台湾兵力准备的一个看法来讲，现在美国是主导一直在希望台湾的军力怎么样，照他的意思去发展去增强嘛。那为什么美国有这个急迫感呢？就是因为中国大陆军力太强了，对。然后美国希望这场战争，将来两岸战争，基本上台湾的军队要撑得久一点。不管美国来不来，美国的军力事实上过去的时间，我以前听美方讲，美方说我们起码要2个礼拜对，不是立刻就来得了。从哪边来？从美国本土来？从美国本土，从夏威夷，这2个礼拜。从关岛，因为事实上的话，日本不见得让他使用日本的基地。那他们还没到我们的日本要同意，日本不见得会准你用驻日美军去干涉两岸的战争。我们天然气只能撑1个礼拜。韩国搞不好也不准，对不对？所以现在美国的话，基本上，而且他说我们还有很多国内程序要走，没有一个总统敢立刻下命令。他是假设没有封锁没有封锁，所以不直接打起来，2件事，2个礼拜。那美国的军力评估，他们的这些兵推来讲，可能他都认为我们2个礼拜撑不住。那事实上，俄乌战争以后，美国又有了一个新的构想，就是说，哎呀，坚壁清野不是很好嘛？用台湾来这个怎么讲呢？拖住解放军，消耗中国大陆的这个力量，那这不是最好的一个怎么样一个情境吗？那就怎么样，就不断的塞武器给你你记不记得我们什么时候突然我们4个月兵役变成1年了？当时人家都想，哎呀，蔡英文敢做吗？蔡英文还不是做了。对，在美方强大的压力之下，民进党政府的领导人从来没有一个敢去抗拒的。他也是选后才做的。对啊，可是他还是他是做了。对了，然后呢，买军火，然后呢，搞军火库，然后呢，以防御为目标的怎么样？两岸的战争，加强两岸战争的纵深，天天军队在我们街上跑来跑去。过去有这种事吗？这一套战法、这套想法、战术，全部都是美国的，所以美国已经接手了。那么先派还有一些什么非武装的部队，比如说有一支叫什么熊的，对不对？已经拿了钱，最近又把 AIT 也供出来了。对啊，所以呢，真的不要演了。今天就是我们交纳税钱给台湾的这个民进党政府去效忠美国。好，来问老师。印太司令都说，大陆已经建立起2500公里左右的固若金汤的防线。那也就是说，美国的飞机、美国的船，不管是战舰或者补给船，都靠近不了这2500。而且他认为说，中国大陆还会再往外扩，
到3500，那你支撑2个礼拜，好，给你支撑2个月、3个月又如何？美国根本靠不过来，飞机靠不过来，船靠不过来，也不敢过来。那也就是说，这场战争一定是台湾跟大陆打，就是这么简单。那台湾跟大陆打，台湾有没有可能赢？不可能。那为什么不可能赢？他还要你台湾再增加军费，再把役期服役成为2年，这个道理就很明白了嘛。一手大赚你的钱，然后塞一堆他要退役的或是要淘汰的武器塞给你。二方面就是用你台湾人的生命，然后去跟解放军消耗，然后看你尽可能多的消耗解放军的力量，这个就达到美国人的目的。其实道理很简单的嘛。这点还看不清楚，那就是故意装睡，故意装傻。因为美国人就是想用你台湾人的命去消耗解放军，就这样子而已。那我们再问一个问题：美国如果不管是古立言也好啊，或者是这个准次长也好，美国的国防部的准次长也好，他就说美国的承诺是坚若磐石，美国的承诺是很可靠的。古立言特别还说，你怀疑美国人，你要想想。我们美国人的承诺是很坚定的。你跟澳大利亚都有军事同盟条约，你都有了，你的武器都不卖给他了，那你今天对台湾的承诺值几两重？我们要问第一个问题就是，你要不要现在就跟大陆断交，承认台湾，承认中华民国？要不要就跟台湾建交，然后马上跟台湾签这个军事同盟条约？不可能嘛！你连这个都不敢做了，那你怎么可能协防台湾？这是很简单的道理，如果这个道理都读不懂，那我是觉得还是故意装睡，还是故意装傻。好，你跟日本有日美的安保条约，定得很清楚嘛。你过去跟他要10亿美元，然后川普的时候要20亿美元，现在川普第2任呢要80亿美元，说你不但要付我美国人在日本的薪水、娱乐费、看电影、打高尔夫球的费用。然后现在还要再付我的武器装备的租赁费，也就是保全呐。你今天要我美国人保护你日本人，给钱打钱来，1年80亿美元。有日美安保条约都要打80亿美元给美国，那你认为台湾什么条约都没有？古立言，说实话吧，你们不要睁着眼说谎话。你就跟大陆断交，跟台湾签约，然后马上订军事同盟条约，然后无偿的从现在开始，所有的武器弹药都供应给台湾。从现在开始嘛，你把你美国最先进的武器都给台湾，你就做到，做不到就不要再说谎话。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